头痛的话，我们就有所谓的这个太阳穴，这个长新冠很多都是这个所谓太阳穴的头痛。那另外这个鼻塞就有这个所谓的迎香穴，最近好像鼻塞不闻香臭的时候就可以用我们这个按这里，对迎香穴。法令纹的这个地方就是在斜斜的搓。那另外还有我们的所谓的风池穴，那风池穴就在我们的脑袋瓜的一个后面，在这个中线盘开一个筋盘开那个发际的一个旁边，它顶在我们的头骨这个地方。接下来就是我们的这个鱼际穴，那鱼际穴是肺经的一个穴道啦。我们那个拇指的这一块这么大的就是鱼际肌，在这个所谓的赤白肉际，这边是白白的，旁边这个地方就是我们的这个鱼际穴。这个是手阳明大肠经的一个穴道那还有这个所谓的这个神门穴那神门穴就在小指侧边这个地方，这个也是在赤白肉际这个地方那神门穴顾名思义，它就是一个安神的穴道像有些人这个长新冠他那个心神不宁焦虑恐惧或者是说这个症候的一些失眠